盖为什么会动？瓦特是200多年前英国的科学家。他小时候有一天看奶奶做饭，一壶水开了，壶盖不停地上下跳动。瓦特觉得很奇怪，就问奶奶：“壶盖为什么会动？”奶奶说：“水开了，水蒸气冲出来，壶盖就动了。”瓦特还是不明白，为什么水开了就会有水蒸气呢？为什么水蒸气能让壶盖动起来呢？他常常坐在炉边，一边看，一边想。长大后，他做了很多试验。后来，他发明了蒸汽机，成了一位有名的科学家。读一读，水壶，一壶水，壶盖，英国，英国人，英语，科学，科学家，奇怪，生气，冲出来，冲上去，冲下来，让开，让一让，常常，常用，试验，试一试，机器，手机，飞机，洗衣机，电视机，一位老师，一位科学家。阅读：鲁班与锯子。锯子是中国人发明的，在2400多年前，人们用斧头砍树修建房子，可大树又粗又高，用斧头砍又累又慢。一天，有个叫鲁班的人上山去砍树，山路很难走，鲁班就用手抓住山上的小树、野草往上爬。忽然，他感到手心一阵疼痛，张开手一看，手掌已经被小草割开了一个大口子，鲜血直流。鲁班觉得很奇怪，一棵小草怎么能割破人的手呢？他仔细一看，原来这种小草的叶子两边长着锋利的细齿，手一抓就被割破了。鲁班边看边想，如果有像这种叶子一样锋利的工具，不是很快就能把大树砍倒吗？后来他做了很多试验，终于发明了锯子。